几个冰糖，少许的胡椒粉。放好之后给它搅拌均匀，用个勺子挖一点汤尝一下味道，如果味道太淡的话再加一点食用盐，这个根据自己口味来添加。最后放入几个葱段，烧开之后盖上盖子，调为小火炖30分钟左右。时间到了，里面的汤汁也收的差不多了，大家看一下，上面的肉用筷子轻轻的一夹就掉了。出锅之前放点味精，放点鸡精，美味继承。焯匀之后，如果不着急吃的话，盖上盖子关火，再焖5到10分钟。时间到了，打开盖子，哇，色泽红亮诱人，看到我口水都流出来了。哇，盛了满满的一大盘，上面再浇上酱汁，放入香菜点缀。有没有馋到食品前的你呢？大家看一下，这骨头上面的肉非常的鲜嫩，软烂脱骨，非常的入味。我们平时去饭店吃一份需要88，